Donald Trump 已经彻底疯掉了啊，因为他使用这个甩锅这一招呢，甩锅新冠病毒源头这一招呢，甩锅中国呢，已经不起作用了，就是全世界人都知道他是在说谎，现在他又开始跟中国打这个经济贸易战啊，就是制裁中国，要把华为彻底的这个打压啊，就先是把台积电这个傻逼台企呢打到这个台湾这个阿里山的沙漠去当这个殉难者，然后现在就是要求全世界的这个用美国设备的企业都要选边站啊，你要支持华为，我们美国就跟你势不两立，你要必须跟中国的企业撇清关系，就是个神经病，谁会听他的，他就整天在胡言乱语，你要听他的你就拿这个消毒剂注射自己去治这个新冠了，你再吃点奎宁就死掉了，对不对？你信创普的话，他妈猪拿都会上树啊，还有人会信他的话，真的是助纣为虐，顶你个肺。